好，是主播为观众带来关心，新北市永和区的福和路今天上午7点多是传出了枪响，附近的居民呢都被吓坏了，想说没办法上班了怎么办。而根据了解呢，原来是警方掌握了情资，永和的这处民宅是有改造枪支兵工厂的状况，警方呢是在凌晨来到这里跟监埋伏之后呢，决定在今天早上的7点要来破门逮人。但是呢，当时其实屋内是有4人，总共是3男1女，其中一名陈姓主嫌看到警方找上门来了之后呢，是立刻带着枪支跳窗逃逸，而且呢还一路从屋顶跑到了外头的棚架上。那么过程中呢，警方是总共开了11枪，其中一枪呢就直接打到了这名陈姓主嫌的左小腿，当场是血流如注。不过呢，警方目前已经将他送到了新店的慈济医院来救治。那么根据了解呢，其实这名陈姓嫌犯是有枪炮的通缉犯，那么呢他之前在新北市板桥就已经遭到了通缉，一路呢警方是一路追到了台北市的万华才将他逮住。而且呢他过程中竟然是还要拿出了这个手榴弹来说要玉石俱焚，最后呢还是被警方给逮捕了。那么可以看到呢，现场警方呢是已经进到了民宅当中要来进行搜索。那么在这个民宅当中的军工厂其实是4楼的这个铁皮加盖，那么当中呢剩下的2男1女的身份还有是不是有通缉的状况，警方都还要再持续的调查。那么目前现场至少有找到了4把的改造枪支，接下来的后续状况呢也会将您为您继续来掌握。那么以上呢就是为您掌握的最新资讯，时间镜头交换棚内。